金管会银行局顶礼拜找13间银行来讨论房贷，嘛要求银行公会着爱公开银行房贷的资讯哦。这个系统早就已经会当使用咯。目前查起来有35间的金融机构拢会当去申请贷款，也毋过有1/3的银行着爱排队等判款。伫网络顶加银行公会网站点开，伫咧上新消息内面有一纸会当看到是银行每次主体贷款资讯汇总表，后边将会当查各间银行是毋是会当乘坐主体贷款的额度，后边将毋免搁再一间银行问。伫咧政府一再讲银行无限贷能力后，就首个的民众讲已经成功申请到贷款，成交可能会压2个月交屋，现在时间会拉长到3个月。当时一开始听到房仲这样讲，是有点紧张。但是实际上，后来我们就是申请贷款，银行联络了之后，银行这边给出来的消息是比较善意的。咱来看房贷资讯内面有包括目前35间金融机构，拢也有额度会当贷款，也有包括合作金库、第一银行甲华南银行等11间银行，伊还是爱排队。针对无自用主体房贷利率，玉山银行是2.6%，优先携贷户。第一面买厝买家己大的银行，包括着合作金库、兆丰银行拢有。它是可以一站式的服务，揭露所有往来银行的额度。至于说各个银行的部分的话，就是看您习惯跟哪一家往来银行去进行相关的业务往来，去跟他们做查询。房屋资讯专区内面每礼拜拢有更新各间银行会当乘坐房贷额度，也毋过房仲专家提醒讲，若是第一面买厝的人，就要评估买卖合约交厝的期限，是毋是咱甲银行的拨款时间配合，压一个特约的条款。假设说可以归咎为银行要排队的拨款的房贷的一个状况之下，就是不要向这个买方去追究延迟付款这样子的一个责任。因应高刺激时代，民众对房贷需求大量增加。根据联定中心的资料统计，今年第2季度新增加的房贷件数是65143件，平均的买厝总价格是13998000块，平均的房贷金额是1016万，拢是创历史新高。记者综合报道。